欢迎。今天我们来深入聊一聊你给我们的这些关于中国制造2025的资料。时间过得真快啊，一会儿都10年了。你想想，2015年那会儿，中国启动了这个可以说是雄心勃勃的计划，对，当时确实动静很大。目标很明确，就是不想再只当那个视觉工厂了，专门生产些技术含量不高的便宜的东西。是的，要转型。想用10年时间把制造业整个提升一个档次，往高科技、高附加值那个方向走，变成一个真正的制造业强国。这个愿景确实是非常宏大的。你给我们的这些材料来源也挺丰富的，我们看了看，有官方背景的一些解读和报告，也有像维基百科这种比较概括性的介绍，还有很详细的实验评估报告，这个很有价值。然后还有关于中美贸易争端的分析，这个跟2025关联很大。对，关联非常大，可以说是直接导火索之一。另外还有不少国际媒体，像《金融时报》什么的，做了深度观察，所以你看视角很多元。是的，这样能看得更全面一些。所以我们今天这个探讨的目标是什么呢？就是想跟你一起把这些信息好好梳理一下，看看中国制造2025这10年到底实施的怎么样了，哪些目标看起来好像是实现了，有哪些进展？对，有哪些进展？然后呢，哪些目标可能还在路上，挑战还挺大的。这个也很重要。它在这个过程中又引发了哪些争议？特别是跟美国的关系变得那么紧张，这里面2025扮演了什么角色？对，这个是绕不开的话题。最后也是最重要的，就是所有这些信息对我们理解当前的全球经济格局，还有未来的趋势到底意味着什么？是的，这个计划的影响是深远的，不只是中国内部的事情。好，那我们就开始一点点来拆解。行，这个计划它一提出，确确实实就在全球引起了非常大的关注，不能把它简单看成一个产业升级的规划文件。哦，怎么说？很多人，特别是西方国家，把它看作是中国要在全球经济和技术领域，重新确立自己地位的一个关键步骤，一个战略性的举措。战略意图很明显。对，所以说理解它的成功之处，还有它遇到的困难和挫折，对于我们把握未来几年的，甚至更长时间的国际关系、经济走向都非常关键。明白了。好，那我们先退回到2015年之前，那个时候中国制造业到底是个什么状况？资料里描述的挺生动的。那个时候的状况，总的来说就是大而不强。大而不强这个词儿很形象。对，就是说产量确实是世界第一了，很多东西都是中国造，但是呢，核心的东西不行。比如呢，资料里提到不少例子，比如说你提到的马路上跑的汽车，很多还是国外的品牌，特别是高端一点的。对，德系、日系、美系。天上飞的民航大飞机，那基本就是波音和空客的天下。C919那时候还没影呢。是的。工厂里面用的那些高精度的机床，很多也要依赖进口，德国的、日本的。再往下了说，我们每天用的手机、电脑里面的那个芯片，还有操作系统，绝大部分还是美国的技术。这个确实是卡脖子的地方。对，甚至连银行的数据库系统这种关键的基础设施，很多也得依赖像 IBM、甲骨文这些跨国公司。所以说这种依赖性是很普遍的，非常普遍，渗透在各个层面。所谓的4基薄弱，就是核心基础零部件、先进基础工艺、关键基础材料，还有产业基础基础，这4个方面都比较落后。4G 问题。对，对外依存度非常高，产量是上去了，但附加值不高，利润的大头被别人拿走了。就像你说的，世界工厂，但不是创造中心，就是这个意思。而且，当时还面临一个问题，就是成本在快速上升。这个也很关键。对，土地成本、劳动力成本，还有资源环境的成本都在涨。过去那种依靠低成本优势的模式，越来越难以为继了。是的，低垂的果实在完了。所以你看，资料里还提到一个挺有名的例子，就是当时中国的工厂连那个小小的圆珠笔头，那个球座体都造不好，需要进口。这个例子我好像也看到过，当时也引起挺大讨论的。是的，
虽然只是一个小零件，但它反映出的就是基础工业能力，特别是精密制造和材料上的差距。明白了。所以就是在这样一个可以说是内外困的背景下，中国制造2025就应运而生了。正是如此，它背后有几个核心的驱动因素。你说说。首先就是要应对新一轮的全球科技革命和产业变革。德国提出了工业4.0，美国也在搞先进制造业伙伴计划。对，都在布局未来。对，大家都在往智能化、网络化、数字化这个方向走。中国不能落后，必须得跟上这个潮流，甚至要争取引领。这是外部的驱动力。其次呢，也是2008年金融危机之后，很多发达国家都开始反思过度依赖金融和服务业的问题，纷纷提出要再工业化、重振制造业。对，制造业重新受到重视，这也给中国带来了竞争压力，同时也提供了一个参照。第三个就是中国自身在某些领域经过几十年的发展，也确实积累了一定的基础和优势。不是完全从零开始。对，比如像通信设备、轨道交通、电力装备这些，已经有了一定的实力。这个时候就需要一个顶层设计，把这些力量整合起来，集中突破，实现一个整体的提升。有基础，有压力，也有机会，就是这个道理。所以，中国制造2025的核心目标，它不是一个短期的计划，而是一个长远的战略规划。它提出了一个3步走的战略。3步走。对，第一步就是到2025年，也就是这个计划实施10年的时候，目标是让中国迈入制造强国行列。注意，是迈入，不是建成。这是一个门槛。对，这是一个初步的目标。第二步是到2035年，要达到世界制造强国阵营的中等水平。中等水平。第三步是到2049年，也就是中华人民政府成立100年的时候，要成为世界制造强国前列，要能够跟美国、德国、日本这些顶尖的制造强国并驾齐驱，甚至在某些领域要领先。哇，这个时间跨度很大，目标也层层递进，确实是着眼长远。是的，是一个非常有雄心的规划。那为了实现这个目标，计划也定了不少具体的方向和重点。我记得资料里提到了5大基本方针。对，5大方针是指导原则，分别是创新驱动、质量为先、绿色发展、结构优化、人才为本。这5个词听起来都挺重要的。创新放第一位。对，创新是核心驱动力，质量是立身之本，绿色发展是时代要求，也是可持续发展的需要。结构优化就是要调整产业结构，往高端走。人才为本，这个就不用多说了，一切都靠人。除了这5大方针，计划还锁定了10大重点发展领域，这个可能是大家最关注的部分。是的，这10大领域可以说是主战场。能不能给我们稍微展开说说这10大领域？资料里面信息量很大，好像进展也很不均匀，非常不均衡。这可能就是这10年实践下来最明显的一个特点。我们可以大概梳理一下。好，第一个也是被放在首位的，是新一代信息技术产业，简称 ICT。这个范围很广啊，芯片、5G、操作系统、软件，这些都算吧？对，都算。目标就是要突破这些核心环节。实际进展呢，可以说是有喜有忧。喜的是，5G 技术和应用，中国确实走在了世界前列，基站数量、用户规模都很大。这个感受很直接。服务器、光通信设备这些也形成的比较完整的产业链，甚至在面临美国严厉打压的情况下，利用现有的设备，比如说在芯片制造工艺上也取得了一些突破，比如7纳米工艺的实现。对，这个去年引起了很大关注。但是忧虑也很明显，就是在最核心的芯片设计工具 EDA、高端芯片制造设备，比如光刻机，还有基础软件，像操作系统、工业软件这些领域，差距还是非常大，被卡脖子的情况依然严重。所以是应用层面进展快，但基础层面挑战大，可以这么理解。第二个领域是高端数控机床和机器人，这个就是工业母机和自动化生产线的核心了。对，目标就是要提升精密、高速、高效的机床和工业机器人的研发与产业化水平，
特别是要突破那些核心零部件儿，比如减速器、控制器、伺服电机这些瓶颈。那进展怎么样？我看到资料里提到，奥迪工厂用了大量中国机器人。是的，这说明在某些应用场景，国产机器人的性能和可靠性得到了认可，市场规模也在不断扩大。核心部件方面也取得了一些进步，国产化率有所提升。但是呢，听你这语气好像还有但是。但是在高端市场上，尤其是在精度、稳定性和可靠性要求极高的领域，比如航空航天、精密模具加工等，还是德国、日本的企业占据主导地位。核心部件的性能和寿命跟国外顶尖水平比还有差距。还是一个中低端突破、高端受制的局面。差不多是这样。第三个，航空航天装备，这个大家也很关心。大飞机 C919，对，目标就是大飞机、航空发动机，还有卫星应用等等。进展方面 ，C919开始商业飞行，这是一个重要的里程碑。是的，终于飞起来了。空间站建成并运营，探月、探火星工程也独立自主完成了，这都显示了中国在航天领域的强大实力。航天确实很亮眼。但是回到民用航空，特别是大飞机，挑战依然巨大。C919虽然机体是自己造的，但很多关键系统，尤其是最重要的航空发动机，目前还是依赖引进，主要是 CFM 国际公司的 LEAP 发动机。发动机还是心脏病。对，心脏病问题还没解决。所以民用航空领域的目标，特别是自主可控的目标，资料显示是没有达成的，离真正打破波音空客垄断还很远。这个确实需要时间。第四个是海洋工程装备及高技术船舶。这个领域的目标是发展深海探测装备，建造豪华邮轮、LNG、液化天然气运输船这些高附加价值的船舶和海工装备。中国造船业现在好像很厉害。对，从造船完工量、新接订单量、熟持订单量这三大指标来看，中国造船业已经是世界第一了，占据了全球市场的主导地位。在高技术船舶方面，像大型 LNG 船，以前主要是韩国的天下，现在中国也能造了，而且订单量增长很快，豪华邮轮也实现了零的突破。听起来很不错。这很不错，但挑战在于高端的核心设备和配套系统，比如船舶发动机、脑导航通信系统、深海钻探设备等，对外依存度还比较高，供应链存在一定的风险。又是核心部件和系统的问题。对，这个问题是普遍存在的。第五个，先进轨道交通装备。这个您前面提到了，高铁是吧？对，就是高铁。目标是研制绿色、智能、高速重载的轨道交通装备。这个领域可以说是中国制造2025里面最成功的典范之一。怎么说？中国高铁的技术水平和运营里程现在都是世界领先的，实现了从追赶者到领跑者的跨越，而且关键技术和装备的自主化率非常高，形成了完整的产业。这个确实是国家名片了。是的。第六个，节能与新能源汽车，也就是 NEV。这个领域现在太火了。没错，目标是掌握核心技术，比如电池、电机、电控这三电技术，推动自主排发展。实际进展可以说是爆炸性的。爆炸性。对，中国的新能源汽车市场规模、销量、渗透率都是全球第一，而且增速非常快。去年中国已经超过日本，成为全球最大的汽车出口国，其中新能源汽车贡献巨大。这个成就确实惊人。自主排排也强势崛起，比亚迪这些企业在全球市场都很有竞争力，但是挑战也非常突出。什么挑战？一个是国内市场竞争极其激烈，资料里提到上百家造车新势力，但真正盈利的没几家，可以说是非常内卷。价格战打得很厉害。对，另一个就是国际贸易壁垒在增加。欧美国家开始担心中国电动汽车的冲击，可能会采取一些保护措施，比如反补贴调查、提高关税等等。出海也不是一帆风顺。是的。第七个，电力装备。这个跟我们的生活也息息相关。对，目标是发展高效清洁的煤电技术、先进核电技术、新能源发电装备，还有智能电网技术。进展如何？中国的发电装机总量是全球最大的。而且非化石能源，也就是水电、风电、太阳能、核电这些清洁能源的发电装机占比已经超过了50%，这是一个历史性的突破。能源结构在优化。对，
另外，在特高压输电技术方面，中国是世界领先的，这对于解决能源资源分布不均的问题非常重要。西电东送这些工程。是的，但挑战在于如何在保障能源供应安全、保供和推动能源结构向更清洁、更低碳转型之间取得平衡，尤其是在极端天气增多的情况下，对电网的稳定性和韧性提出了更高要求。保供和转型的双重压力。对。第8个，农机专备，农业机械化，目标是发展高端智能化的农机械。关于这个领域的进展，坦白说，你给的资料里信息相对较少。评估报告里提到，有美国的报告认为，这个领域的目标可能没有达到预期，可能在大型高端智能化的农机方面，跟国际先进水平比，差距还是比较明显的。可能相对投入和关注度没那么高。有可能。第9个，新材料，这个感觉非常基础，也非常关键，极其关键。目标就是要突破一批关键战略材料的制备技术瓶颈，提升高端材料的自给率。实际进展呢，确实取得了一些进步，比如在某些特种钢材、高性能纤维、稀土功能材料等等。但是新材料领域依然是4G里面公认的薄弱环节。许多关键的核心材料，比如半导体制造用的光刻胶、电子气体、航空发动机用的高温合金、高性能医疗器械用的生物材料等等，仍然严重依赖进口。所以还是老大难问题。对，是制约整个制造业升级的一个关键瓶颈。最后一个，第10个，生物医药及高性能医疗器械。这个关系到健康。对，目标是发展创新药物、高端医疗设备，提升产业竞争力。实际进展是，这个产业在国内发展速度非常快，市场规模增长也很快，也出现了一些成果，比如资料里提到的低价抗癌药的研发和上市。但是跟国际顶尖水平比，差距还是比较大的，尤其是在原创新药的研发方面，我们主要还是以仿制和改进型新药为主，真正的 first in class 的突破性药物还比较少。源头创新不足。对。高端医疗器械，比如高分辨率的影像设备、CT、MRI、内窥镜、手术机器人等，市场也主要被国际巨头占领。评估报告也指出，这个领域当初规划的一些目标，比如本土品牌在高端市场的占有率，恐怕很难完全达成。明白了，这么一梳理下来，确实像您说的，这10大领域进展非常不均衡。是的，有的领域可以说是高歌猛进，比如高铁、新能源汽车、电力装备的一部分。有的领域呢是奋力追赶，取得了不少进步，但核心差距依然存在，比如新一代信息技术、高端机床、机器人、航空航天、海工船舶、生物医药等。对，还有的领域像新材料和农机装备，可能相对来说进展就更缓慢一些，挑战更大。这种不均衡性本身就挺说明问题的。那我们再来看看整体的评估。有报道引用分析说，基于200多项指标，整体目标完成率超过了 86%， 这个数字听起来相当不错啊。这个 86%，需要我们更深入地去看，它可能更多的反映了在一些比较容易量化的，或者说应用层面的指标上完成度比较高。数字背后有细节。对，如果你去看更详细的评估报告，里面有很多具体的量化指标，那描绘出来的图景就复杂的多了。比如说，在创新能力方面，全国研发 R&D 经费投入占 GDP 的比重，这个指标是达标了，甚至还超额完成了。投入确实很大。专利申请量和授权量也增长非常快。但是报告也强调，现在的问题是专利的质量怎么样，有多少能够真正转化为现实的生产力，这个转化效率成了新的重点。对，不能只看数量。还有计划提出要建一批国家级的制造业创新中心，这个数量上是接近目标的，但这些中心是不是真正发挥了领导作用，还需要时间检验。创新质量和转化效率是关键。那质量效益方面呢？质量竞争力指数这个指标是达标的，这说明中国产品的整体质量形象有所提升。但是另外2个很关键的指标，一个是制造业增加值率，就是衡量产业链附加值的，这个提升的怎么样，数据不是很明确，可能没有达到预期。这个很重要，关系到是不是真强了。对，还有一个是全员劳动生产率的增速，这个反映了效率提升，可能也略低于当初设定的目标。所以你看，
质量和效益的提升并不像总量增长那么显著。结构性的提升还不够。可以这么说。再看两化融合，也就是工业化和信息化的融合，简单说就是制造业的数字化、智能化转型。这个现在提的很多，工业 Internet 什么的。对，这方面进展确实很快。企业数字化研发设计工具的普及率、关键工序的数控化率，这2个指标都接近目标。工业互联网平台发展迅猛，智能工厂、数字化车间的建设也取得了很多成效。听起来不错，但可能也存在一些问题，比如大企业和中小企业之间的数字化鸿沟可能在拉大，不是所有企业都能跟上这个步伐。发展不均衡的问题在这里也有体现。是的，最后看绿色发展，这个可以说是挑战最大的领域之一。为什么这么说？报告里的数据显示，单位工业增加值的能源消耗、二氧化碳排放、用水量的降低幅度，这几个关键的约束性指标都面临着巨大的达标压力。这个跟我们的环保目标直接相关。对，尤其是工业固质废物的综合利用率，跟设定的目标相比，差距还非常显著。这说明制造业的绿色转型任务还很艰巨啊。非常艰巨。一方面要发展，要增长，另一方面又要节能降碳减排，这个平衡很难掌握。明白了。那我们回到那个核心问题，就是您反复提到的4G问题：核心基础零部件、元器件、先进基础工艺、关键基础材料和产业技术基础。当初的目标是到2025年，这些领域的自主保障能力要达到70%。现在看这个目标怎么样呢？这个，恐怕是整个中国制造2025计划里离目标差距最大的地方。差距很大吗？对，评估报告明确指出，这依然是制约中国从制造大国向制造强国迈进的根本性的短板。根本性的短板。是的，虽然国家也实施了像工业强基工程这样的专项政策去推动，并且在某些点上，比如说个别类型的轴承、液压件、密封件，或者某些特定的工艺和材料上取得了一些突破。有点上的突破。对，有点上的突破。但是从整体来看，从面上来看，距离那个70%的自主保障目标还有非常长的路要走。很多关键的东西还是得依赖进口。为什么这个4G问题就这么难解决呢？投入也不少啊。这个原因很复杂。首先，基础的东西它需要长期的、持续的投入和积累，不是一蹴而就的，可能需要几十年甚至上百年的积淀。需要耐心。对，需要耐心和战略定力。其次，它涉及到非常复杂的科学原理和工艺诀窍 know-how， 不是说你把东西买回来拆开就能仿制的。很多东西是试出来的，是经验的积累。技术壁垒很高，非常高。第三，也可能跟我们的科研体制、评价体系有关系。过去可能更注重那些看得见、摸得着的、快出成果的应用研究，对这种周期长、见效慢的基础研究和工艺开发重视程度和投入可能还不够。有道理。所以说，4G不牢，地动山摇，这个问题不解决，中国制造业的强国之路根基就不稳。这个分析很透彻。那么我们再来看看这个计划引发的争议，以及特别是美国的反应。这个计划从一出来，好像就伴随着不少批评的声音，对吧？是的，从一开始争议就没断过，主要批评来自西方国家，特别是美国和欧盟。他们主要批评什么呢？一个主要的指控是所谓的强制技术转让。他们认为中国利用巨大的市场准入作为诱饵，要求或者说迫使在华投资的外国公司转让他们的核心技术。用市场换技术。对，这是他们反复强调的一点。另一个主要的批评是，认为中国政府对中国制造2025涉及的重点产业提供了大量的不公平的政府补贴和支持。补贴问题。对，资料里提到，中国设立了大量的政府引导基金，规模非常庞大，接近800支，总规模达到2.2万亿人民币。批评者认为，这种大规模的政府干预扭曲了市场竞争，导致了重复建设和严重的产能过剩。你刚才提到的电动汽车行业就是一个例子。对，上百家企业，没几家盈利。这背后很难说没有补贴过度、投资过热的因素。
大量的资源涌入，但效率并不高，甚至造成了浪费。这个确实是个问题。还有一些研究，比如资料里提到的古兰斯特和李光伟的研究，他们甚至认为这些与计划相关的政府补贴，并没有显著提升相关公司的生产效率或者研发投入和创新能力。这个结论挺值得思考的，政策效果可能不如预期。对，至少是存在疑问的。当然，关于这些批评，中方也有回应。中方怎么说？中方强调，这个计划是公开、透明、开放的，它的目标是提升中国自身的制造业能力。这与其他国家，比如德国的工业 4.0， 本质上是一样的，符合世贸组织的规则。别的国家也在搞产业政策。对，而且中方也呼吁要公平竞争，反对贸易保护主义。同时，也有一种声音认为，外部的压力和批评反而会转化成中国加快自主创新的动力。压力变动力。但不管怎么说，这些争议，尤其是美国的反应是非常激烈的。是的，美国的反应可以说是整个事件的一个关键转折点。没错，美国对中国制造2025的警惕和担忧可以说是系统性的。从2017年的国家安全战略报告开始，就把中国明确列为战略竞争对手，定位变了。对，定位彻底变了。然后2018年特朗普政府发动的贸易战，可以说是直接瞄准了中国制造2025。怎么说直接瞄准？你看他那个加征关税的清单，初始的500亿美元，后来的1000亿、2000亿，重点打击的领域，比如信息技术、航空航天、机器人、新能源汽车等等，都和中国制造2025的10大重点领域高度重合。确实很精准。美国当时的商务部长洛斯、贸易顾问纳瓦若这些人在公开场合也毫不讳言，他们的目标就是要阻止中国制造2025的实现，阻止中国在高科技领域超越美国。意图非常明显。而且美国的手段不仅是加征关税，还有其他的，还有很多，比如加强投资审查，阻止中国企业收购美国的高科技公司，像资料里提到的莱利斯半导体、塑汇金的并购案，甚至博通收购高通也被认为有阻止中国潜在受益的考量。收紧了投资的口子。对，还有加强技术出口管制，特别是在半导体、人工智能这些关键领域，限制对中国出口先进技术和设备。芯片禁令就是最典型的例子。是的，再有就是限制人才流动，收紧了对中国留学生和访问学者的签证，尤其是在敏感的理工科领域。同时，美国还积极地联合他的盟友，比如欧洲、日本、韩国、澳大利亚等，试图形成一个统一战线，共同应对中国在技术和经济上的挑战。多管齐下，全方位施压。对，甚至还包括一些军事上的威慑行动。可以说，美国是动用了国家力量来遏制中国制造2025所代表的中国产业升级的势头。那拜登政府上台后，情况有变化吗？基本策略没有变，拜登政府延续了特朗普时期大部分的对华贸易政策，关税基本都保留了。而且在某些领域，比如芯片禁令方面，可以说是变本加厉，管得更宽更严了。遏制策略在延续和强化。对，当然也有观点认为，美国的这种极限施压效果是有限的，甚至在某些方面可能适得其反。比如呢？比如，它确实给中国的高科技产业带来了巨大的困难，但也极大地刺激了中国自主研发的决心和投入。所谓的倒逼效应，绝境求生。另外，像《金融时报》的分析也认为，在贸易战中，中国利用其庞大的出口能力和市场，与美国在某种程度上达成了一种平局，并没有像美国吹吹欲想的那样，让中国经济受到毁灭性打击。双方都付出了代价。是的，总而言之，这个中国制造2025计划以及它所研发的国际反应，尤其是中美之间的激烈博弈，确实是深刻地重塑了过去10年的全球贸易格局、技术竞争态势，以及各个国家对产业政策本身的思考。对，好像现在西方国家也开始反思，重新搞起了自己的产业政策。正是如此，这是一个非常显著的后果。过去几十年，西方主流是推崇自由市场，反对政府干预产业。但现在面对中国的挑战以及自身产业链的脆弱性暴露出来之后，美国、欧盟都开始转变思路，
纷纷出台自己的产业支持法案，特别是在芯片、半导体、电动汽车、绿色能源这些关键领域，投入巨资，鼓励本土制造和研发。全球范围内产业政策又回潮了，可以说是进入了一个新的大国竞争和产业政策博弈的时代。好，那我们差不多可以来小结一下这次基于你提供的这些丰富资料所做的深入探讨了。综合来看，中国制造2025这过去的10年，毫无疑问取得了非常显著的成就。是的，成就是客观存在的。它确实有力地推动了中国制造业向莫德奈化、数字化、智能化方向迈进。在一些重点领域，比如我们反复提到的高铁、新能源汽车，还有像5G 应用、特高压输电这些方面，确实取得了世界瞩目的成就，甚至达到了全球领先的水平。对，这些亮点非常突出。中国作为全球最大制造国的地位不仅得到了巩固，而且在一些高技术领域的存在感也大大增强了。这一点毋庸置疑。但是，成就的背后，挑战也同样巨大，而且可能更加深刻。对，挑战不容忽视，甚至可以说是更加严峻。最核心的还是那个4G问题，对吧？核核心技术、关键零部件、先进工艺、基础材料，这个自主可控的问题，依然是最大的瓶颈。是的，这是根本性的制约因素，是阿喀卢斯之种。其次，绿色发展的目标现在看来压力非常大。要在发展的同时实现低碳转型，任务极其艰巨。对，这个平衡非常难找，而且时间窗口也越来越紧迫。还有，产业升级过程中必然会带来一些结构性的问题，比如区域发展不平衡的问题可能会加剧。一些传统产业的或者跟不上数字化步伐的中小企业，可能会面临生存困境。是的，结构调整的阵痛是难免的，如何应对这些社会经济问题，也是一个大的挑战。另外，还有一个贯穿始终的问题，就是如何更好地平衡政府引导和市场机制的关系。对，这个争论一直都有。如何让政府的引导基金、补贴政策更有效率，真正激发创新活力，而不是导致资源浪费、重复建设和产能过剩，这始终是一个需要探索和解决的核心课题。如何让看得见的手和看不见的手更好的协同配合，这是一个世界性的难题，对中国来说尤其重要。我注意到资料里提到，中国官方现在又提出了一个新的概念，叫做新质生产力。这个提法似乎可以看作是中国制造2025计划的一种延续和升级。很多人是这么解读的，可以理解为中国制造2025可能更侧重于追赶和弥补短板，把产业规模做大，体系健全。而新质生产力呢，可能更强调的是以科技创新为主导，特别是颠覆性技术和前沿技术的突破，来实现产业的深度转型升级，追求更高质量、更有效率、更可持续的发展。更强调质的飞跃。对，更强调科技创新在里面的核心驱动作用，比如人工智能、生物制造、商业航天、低空经济这些未来产业。那展望未来10年，中国制造业会走向何方？重点会在哪里？我想，未来的重点无疑会更加聚焦于攻克那些卡脖子的关键核心技术，特别是4G 领域，要努力实现更高水平的科技自立自强。这是国家安全的需要，也是进一步发展的必然要求。不短板，断长板。对，同时绿色低碳转型肯定会是贯穿始终的一条主线，投入会更大，要求也会更严，提升创新的质量和效率，而不仅仅是追求数量，也会是未来的一个重要方向。当然，这一切都要在一个更加复杂和不确定的国际环境下进行。如何应对外部的遏制打压？如何在开放合作和自主可控之间找到平衡？如何在全球供应链重构的背景下保持和提升中国的竞争力？这些都是巨大的考验。未来的路依然充满挑战，但也蕴含着机遇。是的。中国制造业的未来走向，不仅决定着中国自身的发展前景，也必将持续深刻地影响着全球供应链的格局、国际贸易的流向，以及大国之间技术竞争的态势。好了，我们这次关于中国制造2025的深入探讨，差不多就到这里了。非常感谢您的精彩分析。不客气。我们从你提供的这些资料出发，一起梳理了这项宏大计划的背景、目标，回顾了它这10年来令人瞩目的进展，
也剖析了其中依然存在的严峻挑战，以及它如何在国际上掀起了巨大的波澜，特别是中美关系的紧张。希望能帮助大家更全面地理解这个复杂的话题。最后也留给你一个问题去思考：一个国家是否真的能够通过像中国制造2025这样目标明确、投入巨大、政府强力主导的产业政策，在相对比较短的，比如说10年、20年的时间里，就真正实现从一个制造大国到一个制造强国的根本性跨越？这是一个根本性的问题。这条路到底能不能走通？这其中有哪些宝贵的经验，又有哪些深刻的教训？对于世界上其他那些同样希望在全球技术赛道上奋起直追的国家来说，中国制造2025的故事又能提供什么样的启示和借鉴？这些问题确实值得我们每一个人深入思考。好，再次感谢你的聆听，我们下次再见。